4年跑了几万公里的，这是什么马？还是什么蓝来着？反正就这车啊，在行驶的途中出现了一个非同寻常的响声。来了，抽油，扔加油！加油，收油跑！刹车！这车8万公里了，你们那车跑多少公里了？电动车跑8万的话，还能续航多少公里？好了，我们聊聊。这么大的一个大壳的下边啊，扣着个这玩意儿，这是充分的给维修预留的拆解的地方。他这个问题啊，在4 S 店要花几个 W 把这整个总成全换掉。有这钱啊，我留着加油，它不香吗？啊，是充电呢。你先扶住啊。对呀，这不啥也没有，这面一个控制的，这面一个干活的吗？啊，这个是后边来的吧？这对 PDD 是个加热器，这是个对空调。它这不是这不控制3相电吗？这不后面嘎来股电吗？给它电从这儿来的。给它来电，来电之后它靠这3根线控制里面线圈，线圈一转控制里面电机尺。这个 PDD 这是个加热器，这是个里面尺一转，它这插油器又转，它滋转，越滋越扔，然后扔，它就坏了。你别笑。这你就放那儿。出来了。我接着呢。对呀，就一套尺。你这录的太简单了吧？一下子就拿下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好了万不相信的。这轴承这磨了，哪儿来？我没看着呢。那个内壁上。这个角度刚刚好。就这一块磨了。就看着这一块磨了。这有坏吗？这看着没事了。我们把这个轴承内壁啊，这个框架干掉了，现在可以清楚的看到它这个内壁啊磨出来很深的一道沟，然后每个珠子到这块儿它就扔一下，速度快了之后它就扔。